大更新，我都不会玩。已经跟他，哦，那他装备更是新点换什的，么都啊，全跟给我们装不备搭就嘎，好换吧？了。难走那么你久，这句来选话人了吧？跟我和跟林狂北野说遴完全选，没有用。我跟狂野遴选，我选蓝天。好的。你这太变态了，你就不告诉他选摇骰子呀，摇骰子，群里摇骰子，摇骰子，摇骰子，谁他妈给你摇骰子？哪有你上来就先选的呀？啊，那行吧，我给你摇骰子，好吧？来嘛，您那输不起，你这个人。没输，你他妈，你就不跟人家玩？你说人家输不起？六，黄总，黄总，我就是你的终极舔狗。六，我操，蓝天。小老虎，学我吧。一人选一个的来是吧？一人选一个，不用再摇了。小老虎，最近我练了，小老虎。陈刀仔，你他妈！可以。泽哥，我相信你，泽哥好吧？泽哥，你他妈什么都学吧？你是后备隐藏的你，你是最猛的呀，最后选。啊，选我呀，选我呀，我很牛逼的呀。陈凯，选吧你。我前两天一直在打辅助，我跟你说，这次你给我一个机会打上单。选我吧，来。揍死你，令白。来，我一刀两过去。蓝总，我变强了，蓝总。他妈的，你等着我，坨坨，你看我怎么把这个陈凯头摁在地上。你叫坨坨，今天就打明白了。小老虎，他妈锤死你，你呀，锤死你，令白，锤死你，令白。别他妈小老虎，小老虎，好，可以。不要打扰，我选完了。不要打扰他。来，快点，快点。你他妈选子物，怎么不选我呀？嫌弃你，要不你过来，我选你了，进来。四个。好，我在你这边呢，来，那我到底在哪边啊？我也很想我这边。老八雪菜兄弟，我在哪边？没有位置啊！你在他妈对面，周谷你给我过去。周谷你在你们那边好吧？放屁了，就选了江寒。不要跟我对面，你们那边，我们他妈选你们那边，怎么江寒就是你们的了？还没选呢，他妈的，哎，我刚才是选了江寒的，你问他们。我们选了子物，你选江寒吗？我来选，好吧，我作为一个技术。好啊，然后现在到我选了，我选江寒，周公你过去吧，不就完了吗？没错啊。那周公你过去吧。不是你这个耍赖不对的，你这个耍赖。没耍赖呀，哥哥，哪里耍赖了？我选了图图，他选了子物，再到我选江寒呢。我他妈自己选择可以吧？我自己选。你我自己选，我自己选。我看看啊。楠楠飞加蓝天，啥？别急，我研究一下。楠楠飞加蓝天，周公你过去快点！完了，周公你还搁这他妈像模像样的，我操！要到哪边到哪边？先把摄像头调一下。过去！啊，他妈的，这我没有一点有权利吗，大哥？你搁那跟我吹牛逼的，我们俩都一样，好吧？妹妹呢？是啥？水晶英雄啊！你妈，我他妈又是冰霜女巫，玩你妈呀！这大乱斗还是匹配啊？这下牛逼了，争吵模式吧，又是个傻屌英雄。蓝天，你去打野，我要去下路。来，北哥，你玩这个是不是玩的屌？不能交换的，不能交换的，不能换的，不能换英雄。不能交换。我他妈，我中单怎么样？我中单怎么样？那我去干野，我去干野。你怎么又中单？别说了，兄弟们，发条教学从现在开始。我中单怎么样？我中单怎么样？我中单啊！我中单，我中单。江蓝上单啊！你中单我不玩了，我去你妈！我打野，我打野，大哥。我打野，我这英雄打野，你那个不行。那我他妈我跟蓝湛飞打中单，我他妈周某人跟蓝湛飞打中单。我去上单吧，你上单霸王，啊、你上单霸王。他们上单是谁嘛？那谁打中单？我出什么装备，兄弟们？李某人，蓝飞，蓝总，姐打中单，蓝总，你打中单就肉吧，我想上去秒人的那种，不教他们知道没？不教他们知道没？我在里面吧，出时光那种，出时光那样。不教他们中单，周某你去下路啊！我去上单，我去上单，你滚呐！我上单了，你跟子物去下，你跟子物去下，周哥。好，那我中单。你俩双人都有安全感一点。你周公瑾你就别吃经济了，你去下路混一混就完了嘛，大哥。那我下单下单。来，下单。他去下路他就崩，你信我好吧？下路。走下，就喜欢周哥给我安全感，他不在我就很安全。周哥走下，就喜欢周哥走下。杰哥，我们走下，周哥。为什么他妈一天到晚都跟着杰妹妹？杰哥，我照顾你，我照顾你。我操，这什么东西啊？这是我装备，这是啥意思啊？这是推荐的啥呀？哎，可爱，我们一起走下好吧？嗯，对对对，我们走下。我操，蓝城红，这他妈装备看不懂啊！我都买了，你们怎么都看不懂啊？就这么买呗。哎，就是换了点图标。哇，他已经改版了吗？欢迎来到时光没了吗？哎，我皮肤他妈没换上，血了，啥出门呢？这个鞋，我去下路好吧。默默，不好意思，你是对面的，我不教你。还有三人。
没玩过啊，这个姐。江大寒去上啊！我他妈，我这个英雄我也没玩过。老虎，老虎，我出杜兰盾还是杜兰剑呢？这一把下路是几个妹妹给我出鞋？你出鞋，梦梦梦梦，你出鞋，梦梦出鞋。多人自尊，叫我出装备，叫我出装备，叫我出装备，出鞋太过分了，可爱。梦梦出门带着五瓶药水，知道吗？老虎，我是你对面的，你会叫我出装吗？老虎，我教你个屁！我教你，小老虎，小老虎，教我出装备，你在我对面。我下路照顾你们，我下路照顾你们。五瓶药水，传说装备。人家你听到了吧？给这两个臭妹妹打的逼的喝，有照顾了，我们呢？我他妈打哭这两个妹妹，我操！对面老虎说要照顾下路。我刷野，我看装备呢。你别吵，哎，玩游戏哥不能嘲讽，不能嘲讽，谁嘲讽谁是狗啊！你在干嘛呀，周公瑾？啊啊啊！忘记了，帮你打野是吧？你别说出来呀，我都打字了，我他妈真的是，我就是真的不想跟周公瑾一伙。你他妈被野了，出来打我们家蓝。我他妈走了啊！你他妈被野怪打死了！我操！你走吧，你走吧，你真的，你他妈一个低级连野怪都打不过，你他妈打什么野啊？我操！他这头哥真的，耶！连他妈一个这种小石头怪都打不过，地通地，给野怎乐了？来，给你爽一下！去你妈了！耶！别给老子逼逼啊！这不是笑死我了！直接上来打一波空气，哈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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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哈我没技能怎么打？哎呀我操！别想打啊！别过去，别过去，别过去！你们过来打我呀，过来打我呀，妹妹。我偏不、哎、装啊！我们弟弟。我在草丛里，你以为老子就不敢打你？哎呀哎呀这里扯过来，哎哎哎、一顿搂，快点快点！快点！我操！快跑快跑快跑！问题不大啊、哦，妹妹。哎我操！问题不大，问题不大。啊我操！兄弟，我为什么我把他抓过来，我自己掉血了？因为我们把你打到逼的。他妈下路这两个妹妹太他妈变态了，抓老子当猪打。哎，有一说一，可我们得退一点。我们空线，说的要照顾下路的。可以。没事没事，我双开了游戏，8:22我切去打 boss。怎么样，过来把他打成母老虎，嚣张。咦！哎，我操，老虎。先没事，等会儿我闪现给他吃呀。哎，也没啥。牛，把蓝钻分，把蓝钻分牛逼给他抓死。这个装备讲道理有点、哎啊，他为什么蓝那么多啊？我当我爱紫，这右边这个是紫雾吗？紫兄弟，老子就是蓝。对对对，是我是我。哎呀，没闪啊！我当辅助。哦，你当辅助，你怎么一直接这种 Q 补兵啊？我、哎、操，他这个撞我一下我就死了。我别上单你呗！他打开玩笑，必须的，兄弟。哎，妈，装逼是吧？装逼是吧？装逼，闪现点点点，搞死他！他这个什么英雄啊？完了，搞他，搞他！装什么？装什么？扑死你！在干嘛？你们要干嘛？装什么？小点！好嚣张哦！我吃药了呀！装什么？年轻人，装什么？装什么？我装啥装备啊，老虎？我刚刚要出木刃啊！你找木刃，木刃，找两找常见的，对，你就找常见的装备，都是常见的装备就给他。哎，老虎就是嘛，话条说什么？我不加，我不加，你说说加点。我不喜欢你了，现在我再也不喜欢你了。哎，小老虎，你怎么能问对面的呀？小老虎，你也不教我呀？你教我吗？我出什么？啊，那你问吧。就找 AP 的，你就找找 AP 那种装备。我操，他这个好猛啊！老虎出什么？我再给你抓一下，老虎，快点！哎，我的车。周哥，你就找那种 AP 加成的装备，你就出。AD 是吧 ？AD 可以。AP 的装备。AP 是啊，好好，不丢。敢过来吗？这操，他刮到我一下，好痛啊！蓝总去上了，可能累死了。蓝总不见了，每个走一走了，每个走一走了，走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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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已经快到了，估计快到了。绝对不能动摇。来，我来他们家野区，大家注意一下，我在他们家野区。好的好的。说出来呀，大哥，我还他妈在他家潜水呢。他妈的。哦哦哦，我主要是 Q 是吧？他们说话都是假的，他们。别过去，别过去。虚拟的。上路抓紧，上路抓紧。我小老虎，别这么说话。啊，小老虎。我出什么装备 啊, 啊我怎么兵都没了，那妹把他吃了，来睁开，来来来，跟我对对蓝蓝妹把你兵吃了，来我他妈能吃自己家兵啊，来来跟我打，我怎么那么牛逼啊，
完了，我忘记了，蓝山飞会当兵的，我操！我跟你说，你屁小张，下路的 ADC， 你他妈的，你去，你干嘛去了？他躲在草丛里面的，躲在草丛里面的，小心点！我他妈的被打的，打的压力不行，不要的，不要的，救命呐！野的打野的不能生气。哎呦我操！我大招又干嘛用的？我都吓死我了！反正攻击真的很好玩。他怎么被兵打了这么多下可爱？我抓德玛去了，抓德玛去了，我要。是假的，你知道吧？小张的，刚刚根本就懵。我还有大招了，他在下。小姐，笑的有点大声了，我不说这样笑我周哥。快来掩护！我一刀给我出了，吓的呀。不知道，不知道这个打野在哪里，他有点喜欢骗人。立猛的是我的这个。这里有眼吗，可爱？你就放眼。没事，我站在这里当眼。可以。你装什么？你他妈带过来打死你！来了。他放了个技能，三个兵全空。不好意思，我的同伙到了。后退。我在那边，我在上头，我在上头。等他出来，等他出来，我蹲他一波。你他妈还敢过来？吓死我！你来，再来！哎，他们是不是来人了？这么小的？你干嘛？啊，你想干嘛？我就这么小的，怎么了？我一直都这么小的。下路，哎，下路！快走，快走！有眼啊！干嘛呢？这里有眼啊！这里有眼啊！给他们吓哭了！我今天就骗出来一个眼，你看。我跟你说，江哥，眼本来你打信号，不让他知道我们看见他，让他在等啊。哦。给我打信号，这样，打感叹号，打感叹号。哎，我操！没事，等一下你们有几分钟可以攻击我的时间，我马上。哇，他这个伤害好高啊！我出什么装备啊？有人记得吗？还行吧。就抓到 AP 法强，法强是 A 法强加。哎，为什么他瞬间就爆炸了？撸的你回跟男的出一样的，对啊，你跟撸直播出一样的，你俩装备。我出卢登底回声男的女的折磨怎么样？现在不叫男的女的折磨了，叫男的女的折磨是什么东西啊？哦，我瞬间被他秒了。你们不知道男的女的折磨是什么？可以，你上路站起来了，我们上路撑腰，不怕下路也是两个人头。咱们现在他为什么波我一下一百多个血啊？新装备吧，因为。我操！你怎么就六级了？哎，你还没六啊，图图。路过，我肯定想不到吧？想不到。我都不知道这个是什么英雄。兄弟，我不在的时候你别跟他打啊，兄弟。打连招啊，这局。啊，子兄弟。什么？怎么了？我在的时候你别跟他们啊，我不在的时候别跟他们打。他们诡计多端。他们不讲武德呀，在草丛里钻出来就一个打。怎么不讲武德了？我看到你了，你死干！别跟他蹲了，看到你了，你死干！别理他们，不讲武德就。我在草丛经过是吧，弟弟？啊，我装备长得好难看，看不懂啊，这个。你不一样啊，什么我装他白咋的？装他跟这个东西不一样，两个游戏好吧？陈凯，答应我好吗？这把输了给我放飞机，我输了可以做五十个深蹲，好吧？你他妈能不能答应我操？不能，你太嚣张了。哭了啊！图图能不能答应我？图图，我他妈就跟我是跟图图，我是 ADC， 你辅助只跟可爱吧？陈凯刷脸吧，陈凯。我给你做五十个深蹲，兄弟，送你的。我再免费送你五十个，我给你做一百个。你够苗条了，我死了！你够苗条了，我他妈的！不用。Nice， 老姜，你是最棒的。牛逼！过来跟我打呀！来打他，打他呀！我问你撞，快妈妈，快跑！怎么跑跑的？啊，帮我帮你跑！我操，怎么他妈的植物来的登陆？你他妈不讲武德！来的太妙了，植物！来的好，我不会用这个技能的。他们下路不会游走，你们就游走。他妈的不讲武德！像我们不会游走哎。他们下路不会游走，怎么放的呀？这个大哥！我害怕，去你妈！我不玩了。害怕，回事，兄弟。他妈他们两个偷袭我什么偷袭你啊没有鞋子买吗他俩都没大了吧我不玩了我要回家可爱可爱打车走现在没有鞋子买了周末末怎么大中路被他们打野单杀呀、啊、装逼是吧装逼是吧打他打他、哎、漂亮为什么还有大呀周末姐牛逼他们有大招是因为打我的时候、哎、你不要打我的小胆子了啊管他啊
啊，被熊干死了吗？等我回来，等我回来，干他！熊干他！不要被熊干死！差点被熊干死了吧？差一点。这个东西我第一次用啊，兄弟们。他妈的下路！哎，你们下路太刺激了吧！茄子熊干死了吧！熊干死了！鞋呢？咱们的鞋呢？左边，左边，这个鞋在左边。神奇之鞋哦，这个点击点击神奇之鞋。伯父第一发条，不玩发条。我是伯父第二发条，谢谢。我他妈是国服第一冰霜，你又被你撵着跑了。哎呀哎呀，别怕！是的，兄弟们，你们现在有空档了，我要去打 boss 了。哇，他打我好痛啊！我感觉我打不过他。现在这装备出的脑溢血啊！我也脑溢血。还好我以前就脑溢血，现在大家一起脑溢血，我觉得挺好的。哎哎，滚呀！对不起，吓死我了！看到人就跑，看到人鬼呀，看到人就丢亿。哇，牛逼！三个人刷一个，还他妈杀不死，装什么？我就问装什么呢？这个大的妈有点肉啊！知道吗？江哥，江哥，打野上去了。陈姐别上来，陈姐比陈姐走，你回去。大虎的，上来我没上来。回去回去。还是杀周公瑾比较有意思。哈哈哈哈哈！这个你这个别出去了。我在塔下，我看到怎么杀，装什么？哇，这个塔下可以强杀。也整乐了哈。来来，抢到来呀！别嚣张啊！我跟你说，来来，别他妈嚣张啊！哎，鬼呀！这他妈怎么敌人能杀两个的？鬼呀！鬼呀！鬼呀！他为什么能一个人杀两个人呢？我真的觉得好可怕。周哥，你别往我这靠，你知道吗？我那个大招把你俩聚到一起。周哥没事，就往他身边靠。我的大招是怎么开的呀？你大招怎么开的？怎么打队友的？怎么用来打队友的？哦，要对着人身上打的是吧？对对对。哦，来了，我他妈一直在想，我为什么大招开不出，妈的！可爱，我拿五个助攻了。可以。弥补兵，我拿人头，刚好我们俩一起发。所以你能帮我问一下老虎，我出什么装备吗？哦，他好像不太愿意告诉你。给他装起来了。他告诉你出腰带。给他装起来了是吧？你跑！哎呦！哎，我打不过石头人，石头人比我多个大招，我单挑没有大招的。没事，对，你就用来支援，你倒是用来支援的。小伙子干嘛呢？来，干嘛？我让你知道我在干嘛。来，有本事上！我他妈在跑，我在跑。哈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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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没事，在团队中，他妈的这么开心啊！你上当了，江哥！你上当了，哎呦，哎呦，哎呦！江哥被军训了。哦，杀不死的，没更新装备，杀不死的。下路不见了，把线清了。为什么我们的打野我看不见的呀？哎，中路也不见了。下路也不见了，兄弟。下路能不能打他？你自己，打你自己漂亮！你装什么呢？你装什么？他先闪了，没事没事。他闪现好快，他挂机了，你知道吗？漂亮，还是要靠蓝总啊！这是索马西亚，这是法师。哎，他这个易碎，这个图妈，你还有大路的救，我刚才不走是不是？嗯，走。这他妈完全看不懂啊！江哥，你呀，如果在这里，首选呀，梦梦，加油可以蓄力的是吧？嗯，对，你 W 可以。他妈的，别开塔，行不行嘛？关键是不会玩，知道吗？范围越广，我知道了，知道了。W 可以蓄，我会玩，没玩过。啊，这打不过呀！操作看不懂，肯定看不懂，没玩过兄弟，没玩过。别拼了，别。太少了，太少了。下路干得漂亮，好吧，下次干两个。可以。默默，你咋又被单吃了呀，默默？哎，老虎，你告诉我出啥装备，我就送一次。老虎，打不过，看起来像收了钱的，不会这样欺负的。我是个男人。你是个男人，来来跟我打，来来来来。
凡，你知道对吧？啊什么？哎，辉，你他妈装逼！哎，这是安德辉啊！我知道你要出什么，我不知道。完了，下路机关机了，不可能知道吧？那你教教我嘛，求求你了。周哥，你美，出个眼，出个眼，周哥。什么帽子？就是全贵。出个眼，你身上的眼也要擦呀，周哥，你身上也有眼的。他妈的，蓝总一个德玛西亚这么笨。大我！别拿走，蓝总来，敢不敢单挑？完了，买错装备了！哎呦！漂亮，蓝总不敢跟我单挑，怕了。挑贵的吧，你们把我当什么了？我这个大招一定要放在队友身上的，哎，我带我教我挑贵的吧。我裂开装备买错了。你们偷我了，偷我在逛街了。这个东西厉害啊！干嘛？哎，不好意思，这个东西不牛逼吗？魔法克星，我操！你这玩的我都好阴险。你别着急，用 W。你为什么会选梦梦啊，大哥？啊，梦梦跟我水平差不多，大哥。九哥，你们小心点，小龙他们应该在打小龠。梦梦跟你水平差不多。周哥擦眼了，周哥，你身上俩眼没擦，我没眼可以擦了吗？好，我擦这里了。来，跟我上来。哦，这个技能可以。德玛在下路小眼，德玛和下路看着不凶吗？别乱说，德玛没在，德玛刚在家里面，怎么是慢跑？别让我出了卢等你回身啊！你们妹的！见到我，请你快跑。江哥的世界里就没有见过盲僧，好吧？我也没看过，有一说一。水晶不下怪，现在下路荒野。其实我的战绩还算可以，一将三杆啊。哎呦，有眼观测，撤！哎，这是谁啊？哇，牛逼！我操，穿开牛逼！我不玩了！太恐怖了！别倒！我不想玩了。笑死我了！躲在阴人，躲在阴人，笑死人！阴人之前不先扫描吗？你在小火？为什么点不到啊？我投了！不想玩了！投降输一半啊！投降输一半多少？现在仇服逼。是真的打不下去，不是是真打不过他们那个下路太变态了。你们下路一百，我上路也在，我上路也在被提款。我装备我也看不懂，你知道吗？老虎一直在帮你们，我下路都没人帮的。对啊，我没有白给啊。我听说你很屌啊！打什么？黄眼雷？你谁啊？白眼灵，听说你很屌啊，白眼灵！打不动啊！救救你！啊！这东西看着很厉害。打！别怕，再塔下吧！别怕，在塔下跟他打。先寒夜怎么医院呀？他妈的，青天就砍你！砍不过他，回血回的好快。大哥，德玛无敌了，我们限制不了他。他德玛为什么打我那么痛呀？而且他装备我已经看不懂呀。哎，蓝天能不能送个头给我？我好久没上人了。哦，对，我火箭腰带在用，我忘记火箭腰带。装逼是吧？漂亮，把蓝天杀了。我们成功的，那不是你编的吗？蓝天，这他妈装备都看不懂。这个逼我他妈见都没见过，你把他杀了！你俩干啥呀？吃兵线啊！你们点那个左上角有一个推荐，然后你每出一个，然后下面就告诉你有利于出对抗什么，出这个装备。啊，对，我就是看。就是这个出装就更加的适合那种新手玩家，想都不用想，像图图这种天天问出什么的，就点那个推荐就好。我是新手玩家，但是哎，鬼呀、啊！干！我去你！我他妈直接我操！这太恐怖了呀，周哥！马上来！干他！哎呦！这他妈被关起来了！把杀了！快支援！快支援！我不杀你！别杀了！慢意思了！哎呀！要抱住他！周哥，我没有你的机会。周公瑾这个逼我操的了！我还算可以，我就送了六个人头。好乖乖！你看我们这里安开 table 是不是人均六个人头？我操！刘哥，我是你粉丝，刘哥。吃早饭了，怎么打人呢？我是你粉丝。也不投降吧，大哥们！妈的，在吃饭呢！
俺确定我手拿着筷子，你他妈的打我！我是你粉丝啊！他妈的，觉得直播搞体能了，我操！过分了！来，梦梦，我是你粉丝啊，梦梦！吹起来了！打不过没必要喷我。哎，这个圈是什么东西啊？我这不用打一个，打一个，我操！吓死我了！你们兄弟，他都看懵了。可爱，你上场准备好了，可爱，不是，可爱，我要当五个可爱，我没有了，我只能一不能一，不给他打，不给他打，来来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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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他在打我，来来来，哎哎，拜拜，这个你让，这个你让，让一技能远一点嘛，啊啊啊，听你的，他想听你，听我的，我操我操我操，兄弟们杀！救命啊！欢迎你，我是你粉丝，欢迎你。德玛，上！你要不一个德玛太牛了。德玛是什么伤害啊？德玛真的伤不起。这一波，子午，我是你粉丝，子午。扎西，刘哥，我是你粉丝。我操！啊，飞哥回来了，我要保护你了，来秋天，来秋天，哦天哪，这打他妈呀，谁谁下了中亚还没用过的法师，我只出了一件神话装备，我操，哎，这个装备要是神话还是什么，老虎你点那个推荐就好了，一件全战，为什么我才6.1分啊，为什么，所以说了，不要让我们选人。好，这一把评分最低的两个选。我把中国拉黑了。玩随机属实玩不了啊。